又好，又好。你可以帮我把回应诗换成最后一首吗？回应诗换成最后一首。各位弟兄姐妹平安，让我们一起起立来敬拜。扬声欢呼赞美，称颂我的王，高声颂扬欢唱，哈利路亚！来到主宝座前，尊崇赞美他，我们欢呼喜乐，来到神的面前，扬声欢呼赞美，称颂我的王，高声颂扬欢唱，哈利路亚！来到主宝座前，尊崇赞美他，我们欢呼喜乐，来到神的面前。你是创造主，你是新拯救，你救赎我，你是主最大的医生，你是丰盛之主，你是我的牧者，引领我，耶稣我君王，我赞美你。扬声欢呼赞美，称颂我的王，高声颂扬欢唱，哈利路亚！来到主宝座前，尊崇赞美他，我们欢呼喜乐，来到神的面前。你是创造主，你是新拯救，你救赎我，你是
是主最大的医生，你是丰盛之主，你是我的牧者，引领我。耶稣，我君王，我赞美你。你是创造主，你是新拯救，你救赎我，你是主最大的医生，你是丰盛之主，你是我的牧者，引领我。耶稣，我君王，我赞美你。耶稣，我君王，我赞美你。恩典充满我的生命，爱让我不会畏惧。信心是我的照应，许是你，是你，是你。你的话给了我勇气，你的灵向我吹气。你宝血洗净我生命，是你，是你，是你。耶稣是我的喜乐，我的满足，我的诗歌。耶稣是我的丰盛，我的饱足，我的医治。耶稣是我的山寨，我的盾牌，我的爱。I never let you go。你的话给了我勇气，你的灵向我吹气。你把血洗净我生命，是你，是你，是你。耶稣是我的喜乐，我的满足，我的诗歌。耶稣是我的丰盛，我的饱足，我的医治。耶稣是我的山寨，我的盾牌，我的爱。I never let you go。耶稣是我的喜乐，我的满足，我的诗歌。耶稣是我的丰盛，我的饱足，我的医治。耶稣是我的山寨，我的盾牌，我的爱。I never let you go。耶稣是我的喜乐，我的满足，我的诗歌。耶稣是我的丰盛，我的饱足，我的医治。耶稣是我的山寨，我的盾牌，我的爱。I never let you go。I never let you go。I never let you go。感谢上帝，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成为那个引领我们的主。我们的一切都归你所有，我们的经历都是你所安排的。现在我们一起安静来唱这首歌。你呼召我离开本地，我舒适的地方，心中会软弱，双脚会颤抖，但你赐我力量。我的生命献上在这祭坛上，预备自己被你扩张。你的带领总是超乎我想象，
一生颂赞你名，我愿献上所有，毫无保留，让那地因我顺服而得福。你呼召我离开本地，我舒适的地方，心中会软弱，双脚会颤抖，但你赐我力量。我的生命献上在这祭坛上，预备自己被你扩张。你的带领总是超乎我想象，我愿顺服，我愿降服于你，成为祝福。我愿意献上我生命，愿你满足。我愿意跟随你脚步，成为祝福。我要一生颂赞你名，我愿献上所有，毫无保留，让那地因我顺服而得福，成为祝福。我愿意献上我生命，愿你满足。我愿意跟随你脚步，成为祝福。我要一生颂赞你名，我愿献上所有，毫无保留，让那地因我顺服而得福。我们一起再来唱最后一遍，成为祝福。我愿意献上我生命，愿你满足。我愿意跟随你脚步，成为祝福。我要一生颂赞你名，我愿献上所有，毫无保留，让那地因我顺服而得福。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亲爱的上帝，你是我们生命的主人，我们的一切悲欢和机遇都是你所安排的。谢谢你总是透过生活来让我们看到自己的不足，在软弱时候我们不惧怕，告诉我们你永远是我们的盾牌，也永远爱我。祈求上帝持续引领我们的人生路，大大的掌权在我们当中。我们即将开始今天的聚会，求主看顾同在。孩子这样祷告，乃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这时我们依然站着，用使徒信经来告白我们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着圣灵感孕，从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在十字架上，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三天从死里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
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请坐。奉献。我们一起同心做个奉献祷告。亲爱阿爸父神，我们又再一次来到你的圣殿来敬拜你。主啊，感谢你在过去一个礼拜的带领，让我们得着平安，得着健康，得着在生活上的顺利。主耶稣，谢谢你，谢谢你的恩典。求你帮助我们，无论在生活上、在课业上、在工作上面，都求你带领我们，让我们的所作所行都能够荣耀你的名。无论在我们遇到困难的时候，或是平顺的时候，无论顺境逆境，我们都要赞美你。主啊，谢谢你，谢谢你带领我们。求你帮助我们，在任何境况之下，都能够将你的平安放在我们的心中，让我们能够活出耶稣的样式。谢谢你的恩典。我们现在也要用你所教导的主导文，这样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报告，我们看教会消息：4月16号到18号，礼拜2到礼拜4。2位牧师协同代议长老吕正梅长老参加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总会第69届同场年会。当周4月17号礼拜3晚上的查经祈祷会暂停一次。第二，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总会针对403花莲地震的救灾行动，目前定调为配合当地中会教社部办理自主救灾。如果有意愿要奉献的，请将金钱奉献户名是财团法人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宣教基金会，划拨账号是19566285，请注明为0403花莲地震奉献。第三，2024年第2季新眼光读经手册已经送达，请到1楼的招待桌自由索取。团契消息：4月26号礼拜5上午10点，松年团契聚会，主题：健康讲座，摆脱油腻人生，谈高血脂、日常生活保健，欢迎参加。教界消息，请自行参阅。奉献明细也是，如果有错误的或是遗漏的，请向会计或干事提出更正。我们现在来看今天的圣经，
今天的经文记载在以弗所书6章5到9节。以弗所书6章5到9节。你们做仆人的，要惧怕战兢，用诚实的心听从你们肉身的主人，好像听从基督一般。不要只在眼前侍奉，像是讨人喜欢的，要像基督的仆人，从心里遵行神的旨意，甘心侍奉，好像服侍主，不像服侍人。因为晓得个人所行的善事，不论是为奴的，是自主的，都必按所行的得主的赏赐。你们做主人的，待仆人也是一样，不要威吓他们，因为知道他们和你们同有一位主在天上，他并不偏待人。今天讲到的题目是谁是主人？我们将时间交给志美牧师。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想有一句话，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听过，就是台湾人的奴性很坚强。有人听过？奴性就是奴隶啦，就是当人家的奴隶的，叫奴性很坚强。就是意思是台湾人总是逆来顺受，特别是我们的父母那一辈的、祖父母那一辈的，就是逆来顺受，对不对？我不晓得你们的妈妈是不是都是比较属于这一种的。就是爸爸在家里讲话就是比较权威，那妈妈呢就是父亲讲什么就听什么在比较你们的上一辈、上上辈比较多，大部分都是属于这样子的一个社会情境。那逆来顺受，甘愿成为他者的奴隶，这样子的奴性呢，其实也让台湾在1960年代开始经历了一段创造了一段经济奇迹，经济开始起飞。不论是卖干还是加班大家都没有怨言，而且非常喜欢加班。加班有什么好处？有人喜欢加班吗？现在？没有。好，那我们想象一下，加班的好处呢？对那个时代的人其实也没有多久就是上个世纪末的事情而已，1960以后的事情。对那个时代的人呢，加班的好处是：第一个，他们认为这个企业有发展、有前途，接单订单很多嘛。做事做不完嘛，所以要加班嘛，所以他们觉得哇，我在这个公司上班呢，就是很有前途、很有展望，稳当当呢，就是很稳这样，很喜欢加班。那另外呢，加班还有一个好处是什么？现在的人也有了，加班的好处是没有好处吗？加班没有好处吗？加班费啦，对，至少有个加班费嘛，所以呢，对于过去的人呢，他们觉得，加班呢不只是代表我在一个稳定求发展的企业工作，然后呢，我的加班费，我的口袋的存款也可以多一点，可支配所得也可以多一点这样。但是随着总体经济来到一个相对稳健的1980年代，我们刚刚是讲1960嘛，那当然更早了，1945、20大战之后，真的是百废待举啊，好，一直走，从1960走到1980年代，经济刚说1960开始起飞，对不对？飞，好，飞了20年了，差不多相对稳健了。从1980开始呢，就争取人权自由的这个声音，在这个社会上慢慢的被打开，自由民主人权的这样子的意识渐渐被打开，一直到进入21世纪，2001年开始，牧师特别去网上查，想说周休二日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原来就是从2001年开始周休2日，所以只要是2000年以后开始读书或者是上班的，你们好像都是嘛？几乎都是啦，都是从2000年以后开始上班或者开始读书的。想当初牧师在读书的时候，礼拜6都还要上课，不是补课哦，就是正常要上课哦，不是现在补班补课，正常上课上班就是礼拜6都要的。好，那你们现在呢就不一样了，对不对？因为呢很多人开始争取的过程。进入21世纪开始实施周休日，然后呢从周休日2001年开始，一直陆陆续续开始越来
越严格，所以我们现在包括运输业，那个黄信，好像我们运输业啊，或游览车的也好，什么的都要限制每天的工时，对不对？不能超过多长，就是越来越限制我们每一个人的工时这样子。也就是说，可以看到越来越多的劳工宁可少赚一点，我也要怎么样？宁可少赚一点也要怎么样？也要可以出去玩的时间嘛，对不对？也要可以带着老婆出去走走的时间，对不对？好，定性，好，好，就是我宁可少赚一点，我也不要这么压榨自己。所以卖干加班不再是一种值得夸耀的行为，不再是好消息，反而是会受到大多数人的贬义。啊，你怎么又加班啊？你加班啊？应该我不晓得。现在如果你在找工作哈，或是你现在的工作，你其中有一个设定是，以前是钱多事少离家近，好找工作的时候，那现在呢，不加班会不会成为你找工作的一个指标？会，好，现在的不加班是成为我找工，这个，佳有点，还是再想一下哈，不加班，现在慢慢成为很多人找工作的一个指标，这样子。好，所以说到底呢，其实一个人之所以愿意为奴啊，我们刚刚讲的奴嘛，哈，奴性。一个人之所以愿意为奴，都是为了生存呐，就是为了能够好好的过个基本上还不错的日子，这样子。那今天的经文有提到，一个主人该如何对待奴仆的生活，一个奴仆呢，又该如何回应主人的要求？我们请音控放在我们经文的那一页，对，好。他说：“你们做仆人、做奴仆的，要惧怕战兢，用诚实的心，等等。这个翻译哈，这个仆人是和合本修订版的翻译，那奴仆是和合本的翻译，但是呢，有个台语的翻译是奴隶，有个台语译本的翻译是奴隶。那牧师为什么要用？我觉得如果我可以用更好的诠释的话，我会想要用奴隶这个字眼。怎么说呢？奴隶跟奴仆有什么不一样？奴隶呢是一种主人压制，他用一种强压制的手段，去命令要求他的仆人。那奴仆有什么不一样？奴仆的等级，不能讲等级，就是两边主人跟仆人的关系了哈。奴仆呢，就是有点像互助的关系，互助存在的关系，跟压抑、压迫的关系是不一样的。那在保罗那个时代呢，呼吁，但是保罗为什么在这里要呼吁说，你们做仆人，或是做奴仆，或是做奴隶的人，你们要怎么样？你们要听从你们肉身的主人。为什么保罗他一个基督徒，照理讲，在耶稣基督里面都是人人都是平等的，每个人都是平等的，我们没有什么阶级的分别。即便在教会好，你说长老、执事什么的，好像有一些阶级但是这个不是阶级，只是我们职分不同，我们所负的责任不一样而已，但是都是一样的，我们都是平等的。好，那为什么保罗会呼吁奴隶要顺服他的主人呢？难道他支持奴隶制度吗？难道他支持奴隶制度吗？其实奴隶制度我们要先了解一下，奴隶制度在当时罗马帝国统治的时期是一个家族社会能够维持基本经济活动的一个很重要的存在。因为大部分的地主，我们讲他很有产业的那个人，他也需要大量的人力来帮助他的产业可以，比如他是务农的，他有很多的能力可以帮他出产他的农产品。他如果是畜牧的，他也需要很多的人来帮助他蓄养他的牲畜。好，所以呢，在那个时代，照理讲是一个互助的。好，家主要维持、提供奴隶他应该有的生活，但是在那个时候，在罗马帝国统治的时候，是非常阶级是非常明显的，上下的阶级是非常明显的。奴隶都是不能有任何的声音，奴隶就是要乖乖顺服主人。所以呢，到这样子的一个奴隶制度，我们只能说我们并不是
保罗并不是在要求一个奴隶，或者是支持一个奴隶制度，只能说上帝在每个时代有不同的呼召。保罗那个时代的基督徒是非常的少数，而且当时的基督徒对社会来讲是一个乱源啊、乱象。反正有什么事情啊，就是社会上有一些不好的事情，通通都会被推在基督徒的头上，都是你们这些基督徒在那边作乱。好，所以保罗那个时代那些基督徒是非常卑微的存在的，跟后来19世纪美国总统林肯他废除奴隶制度的那个政治力道是有很大的不同。美国总统林肯他是总统嘛，他当然他有那个权利，他有那个地位可以推行、可以废止奴隶制度，但是相较于在保罗那个时期，是根本就是以卵击石而已，非常的不实际。所以呢，要在一个相对不友善的大环境中成为基督徒，是一个非常难的一个艰难的挑战。那保罗在这里呢，他就是碍于现实的考量，他并没有主张废除奴隶制度，但是他却提出了要善待奴隶，也就是希望每一个主人，特别是基督徒家庭的主人，你们不能再用过去那个待奴隶的观念来对待你们的仆人，要用基督的心。你要待他们像奴仆，好像仆人一样，你们是互惠的关系，而不是一个强权压迫的关系。所以这是保罗他想要带给当时的基督徒家庭、基督徒的家主，带给基督徒的主人一个非常一个划时代的一个观念。就别人可能都还是主人，还是主人跟奴隶的关系，但是你们要从对你们的奴隶不能再是奴隶，而是要是奴仆。好，所以在圣经的翻译呢，才会有仆人啊、奴仆啊、奴隶啊这样子的一种翻译上的差别。那这一段经文我们要从5章21节开始看，从5章21节是一系列的家规，我们如果有照着读经进度就可以看到哈，从5章21节会提到怎么样，夫妻的关系。好，丈夫跟妻子的关系，然后会谈到儿女跟父母的关系，然后再来就是今天的这一段仆人跟主人的关系。因为在那个充满内忧外患的时代，一个稳定的家庭生活、家庭次序非常的重要。那基督徒的家庭的彼此的关系能够稳定，他的经济才可以有稳定的发展。那一个家族稳定的发展，对当时候的基督徒来讲，还是一个宣教的据点。如果今天我的家族可以稳定的发展，我就成为一个家庭教会了。所以初代教会的家庭教会也是这样子来的，他们需要有一个相对稳定的经济支持，好，稳定的家庭关系。所以保罗才会在这一个段落，以弗所书后面这一段落呢，开始谈到一系列的家规。那这一系列家规的核心精神是什么？就是要存敬畏基督的心，彼此顺服，相互尊重。就是刚才讲的是，我是跟你是互惠的，主人跟仆人是互惠的，而不是奴隶，好，不是奴隶。但是我们今天就从今天保罗这段经文里面呢，我们来看这样子的主仆关系对我们有怎样的提醒。第5节到第7节，这里说：你们做仆人的要惧怕战兢，用诚实的心听从你们肉身的主人，好像听从基督一般，不要只在眼前侍奉，像是讨人喜欢，要像基督的仆人，从心里遵行神的旨意，甘心侍奉，好像服侍主，不像服侍人。刚才有讲到，有些家主他的观念还没有改过来，他还是以奴隶的主人跟奴隶的这样子的一种差距、一种阶级来压榨他的奴隶。那我们试想，如果今天我们是奴隶，我们会心甘情愿的打从心底的顺服吗？很难呐。可能我们有的时候就是主人有经过的时候呢，我们就做得勤快一点，对不对？好，那主人经过走了以后呢，随便啦，好，就随随便便的，不用那么震惊啦，哈，反正主人没看到嘛。所以在这一段经文里面，我们会发现当时的奴仆跟主人的关系其实是有一些不是互惠的关系，而是在那种斤斤计较一些利益上的关系。
但是保罗提醒，今天你是个基督徒了，你今天不管是你是奴隶还是主人，你已经是个基督徒了，你就要心灵诚实，你就要诚实的，你不要管你的主人怎么对你，但是呢，你就是要诚实的对待你的主人，你不能人前一套人后一套，你不能表面做一套，私底下又是另外一套。好，所以呢，当然我们会讲啦，奴隶嘛，逢迎拍马嘛，有些奴隶也会拍马屁，对不对？哈，拍马屁这样。那我们现在的时候呢，对于我们的主管啦，或者是一些在上位的人，有的时候我们也会说一些场面话，难免我们现在也是有会说一些场面话，但是呢，我们不能总把说场面话这件事情变成我们的 DNA 啊。就是我们不能一直想的就是就是要怎么样，要逢迎拍马，逢迎拍马不能成为我们的常态。它只能是我们有的时候实在很难避免的一些场合，我们稍微勉为其难的做一下而已。我们不能把逢迎拍马变成一种常态，我们总要甘心乐意的，好像服侍主，不像服侍人。但问题是，现实生活当中我们很难呐，我们很难心甘情愿的服侍。甚至于我牧师要说，有的时候我们很难心甘情愿的服侍我们的主耶稣。这件事要心甘情愿服侍我们的主耶稣，这件事有的时候会离我们有一点遥远，因为我们有太多主人了。在我们现实生活当中，我们的主人其实还蛮多的。好，我们来看看，到底有哪一些主人会排挤我们主耶稣本来是我们主的这样的地位。有的时候，我们的主人往往是金钱，有的人会以金钱作为他的主人，高收入、高所得、高报酬，什么都要高。凡事追求经济效益，甘愿做金钱的奴隶。有些人甘愿做金钱的奴隶，买股票，哇，这个股票都不买，好，台积电的，一直涨。你看嘛，早知道那个时候300多的时候就应该要进场，就应该要买了，应该要怎样就要买了。然后呢，这件事情就一直让你想，一直纠结在你的心里，挥之不去。你一直在为你当初没有下那个决定，一直在懊悔，甚至就是一直在懊悔，一直在发脾气这样子。这就是成为金钱的奴隶了。我们基督徒要知道，我们一个人不能侍奉2个主。耶稣也说，我们一个人不能侍奉2个主，我们不能又侍奉我们的主，我们不能又侍奉我们的上帝，又侍奉金钱啊。我们当顺服的是主耶稣基督，是要得他的称赞。我们所有的收入的一部分，我们是要拿来供应教会的需要，也照顾在社会中需要照顾的人。除了金钱，有的人会甘愿作为金钱的奴隶之外呢，还有人会以父母作为自己的主人。但是这样子的人呢，有些侍奉父母是心甘情愿的，孝敬父母使你得福，在世长寿，这是第1条带应许的诫命 ，OK 没有问题。但是有些人以父母做他的主，却不是甘心乐意的。有些人孝敬父母，不过是想要怎么样，拿多一点零用钱，好，零用钱可以多拿一点，或者是呢，甚至会像路加福音里面讲的那个小儿子，我就是在妄想我父母的产业，妄想我父母的遗产。如果今天我父母走了，那哇，我就发了这样子。路加福音那个小儿子就是这样子啊，他为了得到父母的产业，他使出浑身解数。父母的产业原本是上帝的祝福，可是呢，因着我们错误的观念，我们愿意成为这样子的奴隶，我们让这样子的祝福竟然成为一种咒诅。另外还有的父母反过来，有的父母会把自己的子女当成主人。这个我们现在在做一些社青，好像有的已经结婚生小孩的，
好，那有些已经结婚的，啊，有些未来可能也要结婚生孩子的。有些父母会把自己的儿女当成主人，总是孝子孝女，有听过这个意思吗？孝子孝顺儿子，孝顺女儿这样。这些父母呢，总想借由孩子在世上的成就，享受他的荣耀。一不小心，他就会沉溺于儿女在世上的成就，放纵他们追求这世上的价值观，然后也容许、默许他们离开教会，远离耶稣。有的时候，我们父母的态度可能会是拦阻我们孩子亲近耶稣、进到教会的一个因素。牧师不能说是完全是这样子，但是有时候我们太高举我们的孩子的时候，我们反而是拦阻他们就近耶稣。但是主耶稣又吩咐说要让孩子到我面前来，不要阻挡他们。可是很多时候父母的态度一旦出问题，那我们就反而成为一个阻挡孩子接近耶稣的存在。另外还有什么呢？有的夫妻会以自己作为一家之主。这边有些已经结婚的，好，一家之主是定性呢，还是好奇？没有，好，因为夫妻嘛，好，夫妻是这个婚姻是上帝所配合的。夫妻是怎么样？是共有、共荣，是互相、是平等、是互助的存在嘛，对不对？好，博彦新路也是这样嘛，好，没有谁比较高或谁比较低这样子。但是牧师有刚刚讲到，我们过去我们的父母辈的，甚至我们的祖父母辈的，可能一家之主是谁？你们的阿公、阿嬷、爷爷奶奶那一辈的，你们觉得你们在你们的印象里面，你觉得一家之主是谁？阿公、爷爷，好，都是男性嘛，好，男性一家之主嘛，过去的传统一直以来都是这样子。好，那现在就不一样喽，好。这个一家之主，现在的一家之主呢，可能是变成谁呢？有的谁的收入多，谁讲话就比较大声。好，然后呢，谁就是老大，我赚的钱比你多。好，那像以前这位牧师是家庭主妇啊，没有赚钱啊，就卑躬屈膝啊，没有啦，没有这样子啦。我跟以前牧师没有这样。现在有的人，有的婚姻，有的夫妻会以自己作为一家之主，因为他觉得他的收入多。他就是老大，他讲话就是大声，你们另外一半就是要听就对了。他忘记我们的恩赐，我们所有的恩赐才情，其实我们所能累积的财富都是从上帝来的。我们之所以能够有成就，都是上帝所赏赐给我们的机会。而且婚姻也是上帝所配合的，谁能因为收入多就自夸自大呢？没有，基督才是我们的一家之主。最后，牧师要举一个例子，就是健康。有的人会把身体健康当作主人。我不晓得大家对那个旅游可能你们年轻人比较不会啦。好，但是你们的父母辈可能就会。出门旅游，最喜欢买什么？去美国就想到要买什么？健康食品，什么健康食品？我记得我妈以前去美国就会想到维骨力，好，去到日本就会想要买什么？我干嘛懂？对，好，去到泰国呢会想要买什么？哈？行军伞，就是那种，就是反正那种顾身体的，就是很爱买。台湾人出去到哪里出国旅游就一定要买一个什么东西回来。好，那我们有那国内旅游也是一样啊。国内旅游去到澎湖，只是买一些好吃的好用的。那问题是我们的，如果是出国旅游这个保健食品一定是不会少的。好，不管是买给自己还是去送亲朋好友这样子。很多台湾人对保健食品趋之若鹜啊，我们花了很多的资源在这个上面。在预防可能发生的疾病，这些都无可厚非。不是说保健食品不好，好，就是我们要照顾自己的身体健康是很重要的，没有错。只不过呢，有的时候我们
我们重视到一个程度啊，我们重视到一个程度会怎么样呢？就是我们这么努力了，好，这么保健食品我也吃了，很多对身体好的我都用了，可是我还是生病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可能就会开始向上帝发难，会问责上帝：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然后在那个时候呢，我们的主人就变成了身体的健康，而不是上帝。我们把那个只能杀身体却不能杀灵魂的那个存在，高举在上帝之上。不知道从哪时候开始，上帝竟然已经不是我们生命的主宰，好像我们生命的主宰，我们才是自己的主宰，我们才是自己身体的主，而不是上帝。所以以上所罗列的这些现象，其实只是冰山一角。我们在生活当中，大家可以回去好好的思考，到底有什么是辖制了我们？在台语堂结束之后，有一位姐妹来跟牧师分享，她说：“牧师，我突然想到有一件事情辖制了我非常多年，就是她认为基督徒一定要跟基督徒结婚这件事情，没有受洗。”就是如果好，比如说不好意思，今天你们非常的凸显在牧师的前面。好，比如说定性跟好奇这样子的婚姻，就那一位姐妹，就台语堂结束了，就那位姐妹跟牧师分享说，就这样子的婚姻，她是绝对不可能承认的，她是绝对不可能让她的孩子去娶未信者，就是没有受洗的人来结婚的。她说，可是呢，经过很多的被提醒，他觉得这个辖制、这个压迫，就好像那个小象绑在木桩，等到他成为大象了，他还是不敢，他还是继续被拴在那个木桩，意思一样，他还是被这样子的思想绑住，就是他自己的意愿成为自己意愿的那个奴隶啦。所以，我们其实生活当中有很多我们的主人都不是耶稣基督，我们的主人都是我们自己想象出来的，或者是我们观察我们有限的这样子的眼光造成的。所以我们会发现，即便我们现在已经进入到21世纪了，刚刚从1960年一直讲嘛，哈，从更远，从保罗的时代开始讲。你会不会发现，其实进入到21世纪，我们台湾人的奴性还是很坚强。我们台湾人的奴性还是很坚强哎。怎么办？好消息是，保罗说，只要我们能认定那一位不偏待人的主人，我们就能够摆脱这样子的奴性，从这位主人身上得到自由。今天的经文第9节说，我们知道。就是因为我们知道，就不管我们是做主人还是做仆人的，不管我们现在是处于服侍人，一直在付出的状态，还是在被服侍得到的那样的状态，不论我们现在是以主人的身份自居，还是以奴仆的身份自居，我们都有同一位主啊。第9节说，我们知道所有的人，不管你的地位，你在社会的地位，在家庭里。即便你现在还是非常的委屈，都要听老公的，听老婆的，听那个赚钱比较多的等等的，不管，我们都有同一位在天上的主，这位主是不偏待人的，主耶稣他心存怜悯，他从不威吓他的仆人。当耶稣的门徒对他质疑的时候，耶稣他怎么样做？他愿意放低身段。用各种的比喻来说明、解释给他的门徒听，让他的门徒能明白。那门徒不明白的时候怎么办呢？他还是甘愿忍耐等候他的门徒能明白的那一刻。当耶稣的门徒之间发生争执，要争首位，要争谁比谁高、谁比谁厉害的时候，耶稣身体力行，他为门徒洗脚。在约翰福音里面，耶稣为门徒洗脚。耶稣用宽容的爱接纳他们各自的不同。当耶稣面对门徒的背叛，
他仍然愿意忍受鞭伤、忍受刑罚、忍受十字架的痛苦，来试图挽回他的门徒。我们的主耶稣总是以慈爱来接纳我们、吸引我们。他从来不用金钱的权势、地位来控制我们、辖制我们，他也不会用疾病或者是残缺来控告我们。不会，我们的主不会。我们的主乐意赏赐给我们各样的智慧，以至于我们能心甘情愿的打从心底怎样？心甘情愿打从心底的去服侍他，做各样的善事。所以我们必须要努力的去摆脱那些仰人鼻息的那种奴隶的心态，摆脱我们的奴性。刚才在台语堂结束之后，那位姐妹她就说：“牧师，可是这样真的好难哦，那个观念要改真的很难。”我说没有错，观念要改很难，所以我们要不断的透过读经、祷告，不断的提醒自己：哎，我刚刚好像又有那个奴性又跑出来了，我要赶快调整。调整怎么样呢？我们要重新仰望，我们要重新仰望那位不偏待人的主。我们要明白，我们的主的心意跟那个地上掌权者的计划，这两者之间的差距非常的大。怎么说呢？我们的主耶稣他终极的目标，他的心意是希望我们可以跟他一同作王，直到永远。他是希望高举我们的，高举我们跟他一样一同作王到永远。可是我们这个地上掌权者呢，在以弗所书里面，这个地上掌权者是指哪一些？就是我们视为主人的那些存在。好，就牧师刚才有举例过嘛。那一些自以为是主人的存在，当然他能自以为他是主人，就是因为我们甘愿成为他的奴隶嘛。好，那些地上掌权者呢？他们用尽各种手段要干嘛？要把我们永远的踩在他们脚下。他要我们永远当成他们的奴隶，永远抬不起头。我们可以发现这两者的差异。我们还要认世上的主人做这些东西做主人吗？还是我们要是不是要重新仰望我们那位不偏待人的主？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是道路、真理、生命，他必为我们预备所当走的道路。我们的未来并不在我们的主管手里，不在我们的口袋有多深，不在我们的产业有多雄厚。我们的行事为人总要以圣经的教导做基础，要以圣灵的感动做判断。我们要不断的祷告，在祷告当中，我们要省察什么？省察上帝到底为我关了哪一扇门？如果这扇门上帝已经为我关了，我就不要一直去撞墙啊！不要去撞得头破血流，赶快回头看看，上帝一定会为我们再开另外一扇窗。可是如果我们就是一直去撞墙的时候，很可能我们就永远看不到那一扇窗了。我们宁可当那个奴隶，就一直撞。我们要重新仰望那一位不偏待人的主。弟兄姐妹，到底谁才是我们的主人？答案其实非常的明显。盼望我们从现在开始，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各方面都不断的操练。如果你发现你的奴性跑出来了，如果你发现这件事情一直辖制你很久，一直在你心头盘踞不去，那个不平安，那个控诉，一直没办法挥开的时候，你要更多的读经祷告。你试着放下，不会怎么样了，真的，不会怎么样的，你放下放手吧，不会怎么样的，因为我们还有一位主。因为我们从现在开始不断的操练，不管我们碰到怎么样的一个境况、怎样的环境，我们只要对我们的上帝尽忠，只要我们所做的事情是对得起上帝的，只要我们所做的事是对得起上帝的，那么很多其他的事情真的都没有关系，真的都没有关系。愿我们都能够在各样小事上忠心，尊主为大，让耶稣基督可以实实在在的成为我们生命当中唯一的主。我们的主对我们是一个祝福，
然而在地上掌权者对我们来说真的是一个咒诅。我们要重新仰望这位不偏待人的主。我们一起起立来唱这首诗歌，成为祝福。我们都是被主呼召的基督徒，每一个耶稣基督的门徒都是基督徒。我们领受主的呼召，我们要摆脱，我们不要再成为这世上的奴隶，我们要成为我们主的仆人。我们要重新仰望这位不偏待人的主。你呼召我离开本地我舒适的地方，心中会软弱，双脚会颤抖，但你赐我力量。我的生命献上在这祭坛上，预备自己被你扩张。你的带领总是超乎我想象，我愿顺服，我愿降服于你，成为祝福。我愿意献上我生命，愿你满足。我愿意跟随你脚步，成为祝福。我要一生颂赞你名，我愿献上所有，毫无保留，让大地因我顺服而得福。弟兄姐妹，有的时候可能我们奴隶做久了，我们会不知不觉的觉得，我们不觉得我们是一个奴隶。但是在主耶稣基督里面，我们要重新调整自己的眼光，调整自己的生命。我们不要被我们的身体疾病辖制，我们不要被金钱的收入辖制，我们不要被任何的权势地位辖制，他们都不能辖制我们，他们不是我们的主人。我们的主唯有耶稣基督。不论我们得势不得势，不论我们在高山低谷，这位主永远能够成为我们的避风港。我们要重新脱离、摆脱那个我们自以为舒适的地方，那些都是欺骗，都是谎言。我们不要再继续成为世上的奴隶。那个看似舒适的地方，其实并不是我们该去的地方。你呼召我离开本地我舒适的地方，心中会软弱，双脚会颤抖，但你赐我力量。我的生命献上在这祭坛上，预备自己被你扩张。你的带领总是超乎我想象，我愿顺服，我愿降服于你，成为祝福。我愿意献上我生命，愿你满足。我愿意跟随你脚步，成为祝福。我要一生颂赞你名，我愿献上所有，毫无保留，让大地因我顺服而得福。成为祝福，主是我们的祝福，我们要成为他人的祝福。
献上所有，毫无保留，让那地因我顺服而得福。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谢谢你的爱，谢谢你的包容，谢谢你的引领，让我们可以从奴隶的身份走向主你自由奴仆的身份。主，感谢你的爱持续的引领我们，愿我们这成为祝福的生命能够走出去，把这样子的爱带给我们周围的人，让我们成为周围的人的祝福。愿主你的祝福永留，透过我们可以永留浇灌在所有我们所爱的人的身上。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扶持与帮助与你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来唱最后一首《带着回家》。